你是我最重要的小伙伴，我们总是并肩作战。虽然我偶尔也会生你的气，但我还是最喜欢你的陪伴了，因为你是最珍贵的，只想让你拥有最舒适的。You are the apple of my life. Life App， 打造毛孩专属舒适空间。